大家午安。气象署持续发布第11号台风杨柳海上、陆上台风警报。这个台风持续的往台湾接近，我们预计这个台风在今天下午1点前后，中心将由台东的南侧附近登陆，因此目前为止会是花东地区风雨最大的时候。我们从雷达回波图上面可以看到，在今天早上11点的时候，台风已经来到台东东南方大概60公里左右的位置，台风眼相当清晰可见了。而目前虽然台风的中心还在台湾东南部的外海，但是外围最为厚实的风雨最为剧烈的强对流，目前已经开始袭击了花莲、台东以及绿岛和兰屿这些地方的风力呢，在过去几个小时明显的增强。包括绿岛跟兰屿都已经出现超过17级的强阵风，另外在台东的沿海，包括太麻里、成功等地方也有出现11到13级左右的强阵风。我们预计随着台风逐渐持续的接近，这些地方的风力会更加的增强，雨势呢也会更加的剧烈。我们要特别提醒，在台风眼通过的时候，会短暂出现风雨暂歇的情形，但是台风眼通过之后，另外一侧比较厚实的强对流移入，又会带来另一波非常强烈的强风以及豪雨，这是要特别提醒大家的。而至于未来台风的路径呢，我们从台风的动态图上面可以看到，今天11点在这个位置，随后台风会持续的往西北西的方向登陆台东地区之后，大概在今天下午至傍晚会由南部的陆地出海进入台湾海峡南部。在这一段时间，它的暴风圈会逐渐的涵盖到花莲、台东、苗栗以南以及澎湖和金门地区，因此陆上台风警报持续针对这些地方发布。而另外在台湾海峡、台湾东半部海面、巴士海峡以及东沙岛海面，则持续是海上台风警报的范围。这个台风预计会在明天的凌晨从中国的华南登陆，随后逐渐远离台湾。因此，今天一直到明天凌晨会是台风影响台湾、澎湖跟金门最大的时候。那我们从目前的风力的观测上面可以看到，这一段时间除了刚刚提到的在东南部地区风力比较偏强之外，其实在台湾的各个沿海，包括了在宜兰、花莲以及西半部的沿海，还有澎湖，其实也都出现了7到9级左右的强阵风，局部地区的风力甚至有来到10级左右。我们预计随着台风的逐渐接近，并且在下午进入到西部平原之后，包括内陆地区、中南部内陆地区的风力呢，也会明显的转强。因此，气象署持续发布陆上强风特报，除了普遍各地都容易会有8级左右以上的阵风出现之外，包括了云林以南、花莲、台东、澎湖跟金门都有11级以上强阵风发生的机会。其中，在台风登陆点附近的台东、绿岛跟兰屿，甚至不排除会有15级以上的强阵风出现了。那另外是在台风通过中央山脉进入西南部沿海的时候，南部地区的风雨呢也会明显的增强。我们预计在嘉义以南的沿海地区，可能也会有11到12级左右的强阵风。由于台风持续的往西南部前进了，那我们目前已经针对了包括台东的部分乡镇发布了台风强风告警，而未来我们也会视西南部地区风力增强的状况来判断是否有要针对西南部沿岸发布台风强风告警的状况。因此要特别提醒，在南部地区风雨在下午开始会逐步的增强，要提醒大家特别注意。而另外在降雨的部分，这一段时间，由于台风是从台湾的东半部逐渐接近了，所以在降雨的部分，则是以东半部还有在山区的部分降雨是比较多的。其中最大的日累积雨量出现在兰屿，有达到166毫米哦。那在台风通过期间，我们预计它的对流持续影响到我们，除了带来比较大量的累积雨量之外，也可能会伴随短延时的强降雨出现。而且随着台风逐渐的往西移动，降雨的话也会由东边往西边逐渐的扩展。最大的降雨呢，预计会出现在今天的下半天。除了东半部之外，在嘉义以南地区也会陆续会有豪雨等级的降雨出现。那随着台风逐渐向西移动，台湾本岛的降雨预计会在晚上开始有逐渐减缓的趋势，但是澎湖跟金门从今天晚上一直到明天的清晨，都还是容易有局部性大雨或豪雨发生。总而言之，目前一直到明天清晨会是台风影响我们最大的时候。特别要提醒目前的花莲、台东以及恒春半岛将会是风雨最为剧烈的时期。而到下半天开始，嘉义以南、
跟澎湖的风雨也会明显的增强。而另外是在北部地区受到地形的影响可能会有些间歇性的风雨跟强阵风的出现。那其他地区的话，风雨的感受受到中央山脉阻隔，相对来说没有那么显著，但是山区的雨势呢还是比较大，沿海的风跟浪的也都是比较大的，所以高风险的区域还是请大家避免前往。所以还是要请大家特别留意杨柳台风的最新动态，并且持续做好防台准备工作。